喂，哦，我又翻嚟啊！即系洗完碗啊，洗完碗我又翻嚟啊！但系我个手咧仍然咁样靓嘅，放心啊，对吗？给你看一下我的手啊，漂亮啊，对吗？白白的手，滑滑的手，你看啊，我的手是这样哦，因为我的手筋断了啊。哇，去，啊先，用冰岛嘅。火山白泥敷手了啊，你看我个手板同白过山呢个块黑面啊，嗰个黑口面啊，即系嗰啲黑口黑面咧，就系嗰啲山呢个嗰啲样咧，即系脸人黑啊，就是显得他黑口黑面。广东话叫黑口黑面系咩？就系嗰啲样啊，人又黑又哨牙，系咪先？嗰啲叫做黑口黑面。啊，閪男人老狗讲话，你就唔好比喻人哋块面啦。大家男人，你估我哋女人咩？贪靓，唉！大家到吗？分享出去，分享到三一哥哥的主页，分享到 KL 吹水站，谢谢你。我很有空，吃饱卖包，退休了。捐款，你们捐钱。我们青菜吹水站也是有帽子卖。比他推出先的，不要说我 copy 人家的事情啊！系我哋青菜取水站已经卖紧帽，呢条山呢个个狗呢，又学人哋卖帽啊！不要说我们去学人家啊！佢呢条山呢狗系红泥土卖不了，没有出路，现在卖帽子啊！那个是你系利是啦，你卖帽系咪先？唔系。你卖帽咪卖帽咯，做生意冇所谓噶。但系你唔系你卖帽话佢要捐款，一个罗马忘了个你假拉多，而家做善事，please 孝心你啊！沽名钓誉，香港人话沽名钓誉系咩意思？就以打咗行善积德嘅旗帜咧，就去呃钱。喂，呢条桥咧行唔通喎，似乎大佬有冇谂过大啲计啊？卖大啲嘢啦，系咪？卖你嘅底裤啦，嗰啲厕纸我系拆咗一个春袋，系咪先？攞出嚟卖都仲有出路，系咪先？啊？我是玩环游啦，对啊。有问题咩？洗完碗可以休息了吗？不可以啊！不要担心，我是洗碗，我就是洗碗的。洗碗很排泄咩？不能让人知道是洗碗啊！啊？你洗碗吗？你洗碗能够叫 Mercedes 吗？人家老千做 iPad。我洗碗做 Mercedes，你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没有，叫普通沙噶。最多咪做个 Honda 咯，都要搭咯，仲要搭咩？啊？对吧？假不假拉多？你傻的咩？你不会去查？你住在马来西亚的人，你是傻逼吗？大马官方网站。有一个叫做达多政府的网站，名字打进去，你是谁？达多、李宗伟、成龙全部跑出来，杨紫琼就是没有刘少平。你还问我，人家讲达多，你是又知道？哇，咁卵低 B 嗰啲嘢咧，就好卵心你，唔好写出嚟，显示你没有脑。我外国人都知道，你们大马官方网站可以查到谁是真的达多啊？你现在问我，你又知道人家是假的多，你又知道人家没有捐钱，你又知道人家骗钱，妈嘿，你知道我知道就好了咯，你还问我？妈操！哎呦，哇，一下子1分钟不到1600人呐、啊！哇，我的 backup 也很厉害一下，虽然我是小卡，对吗？虽然我哋系啲 small potato，冇问题噶，我继续努力。486在哪里？486，我谢谢你支持我，
一言既出，你作斗啊！做人最紧要牙齿当金使，千祈唔好诚信赢天下、哦，嗰啲呃人嚟嘅。你同我讲你牙齿当金使已经足够咗，如果你同我讲诚信赢天下，我惊啊，我怕。诚信赢天下，肯定你做唔捻到，就好似个散啲狗咁啊！喺古来被人家称为打炮仙。打炮仙是什么？就是屌你老，好像马六甲那些大炮那样，一尾在吹车大炮，很有很出名的，连我这个外国人都知道，古来有个打炮仙，就是山里狗，现在做慈善家，喂，捐钱去东华三院、啊、是不是领养非洲儿童、啊、你有没有本事啊？成日都叫人帮你卖嗰啲，冇你啲钱又自己袋捻住。话而家好啊，呢招靓啊！细财唔出，大财入边会入啊？喂，呢啲啊两二年字我动了啊，唔争啦，二年级我已经识啊。细小钱唔出，小钱不出，你大财如何进来啊？下一批不要卖一百顶哦，卖五百顶帽子咧，啊？四八六有在吗？来了没？四八六 invite 我来上来讲两句。四八六，你放心，四八六本来我就中立的，不插手你跟山里狗的事。但是这个山里狗哦，欺人太甚，利用黄小翔来搞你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、哦，黄小翔，我们已经放过你了啊，你唔好墙头草两边摆，我介绍工俾你。屌你老母！我算得上系仁至义尽，你自己唔去做，而家你走去散啲哥哥嗰度，边个信你啊？你唔好下下用小宝哥嘅名啊！我到时叫小宝哥捉鸠你啊！黄秀祥，你信冇？四八六上来，做咩黑妈妈嘅？听不到，你在驾车啊？你在驾车啊？啊，没有没有，我朋友在，朋友在驾车，听到吗？听吗？啊，听到。我谢谢你啊，牙齿当金使，讲得到做得到啊，我青菜出水山，谢谢你啊。OK OK， 其实也没有什么了、啊，没有什么，但是做人要说到做到啊，好吗？对呀、啊。这个最基本的只是迟了一点啦、啊，因为最近发生很多事情，迟了一点。不好意思、啊，时间是没有问题的啊！不要像他妈的那些某个人翻来覆去，好似丢他妈成个反骨仔咁捻样啊！竟然走去上啲哥哥的视频那边，人家跟我，他在那边傻笑哦。那个王小翔啊，你叫佢喺，你阿妈个閪，我到时叫小宝哥捉佢落去口门嗰度再审多次。人家赔他两千块，他说他跟我们讲赔他八千块，你也有在的是吗？被人家打了一拳，他说人家赔他八千块。现在小宝哥跟我讲，人家赔他两千块罢了。啊？明老，其实呢，这样子啦，明老，其实呢，我最近呢，你都知道发生很多事，我家里人也很担心，那么我也想过了。嗯。对啊。不要怕。也不要去跟他们吵。我来搞，山里哥哥让我来搞，我顶得住。你们搞不到，停下来，我来搞。山里哥哥，你跟他讲，我来搞。我明佬搞你唔起啊！我理閪你系边捻个啊？屌我睬你都戆捻鸠啊！我搞完你，我就飞回来外国，就这样简单。所以啊，明老，现在我呢，我只想啊，答应过我父母亲，还有我的支持，我的人，还有这边还有很多四八六粉丝团。他现在三一狗现在要在网上搞到现实生活去吗？你叫他思考搞一个人看一下，叫他先试一下。你叫三一狗哦，正正式式在现实生活捉一个人出来打，我明佬即刻飞翻嚟。讲多无谓，你叫三一哥哥是但捉一个出来打，放上网，我即刻飞翻嚟。喺网上，仲有啦，网上的事情网上聊。啊？冷静下先啦，唔系冷静噶呢啲嘢，佢要搞捻到现实生活去啊嘛，得，我飞翻嚟，有咩所谓啫？
屌你老母啊，臭閪啊！我日年年陪你玩，我年年每年回来一次，我陪你玩翻译国歌，听到吗？简所以单啊，呢，屌！明楼，谁怕谁？还有这边，接近5000位的网友们，明楼可不可以应许我一件事，答应我一件事情，可以吗？啊，讲啊！就是说，怎样都好，不要去讲到那个可以那个 K 小姐好吗？这个是我答应她的，我不会在网上去讲她什么东西。虽然可我们没有在一起了，但是以，冇问题我啊，会尊重她，就这样子。冇问题啊，一个系我对爱情嘅一个固执又好，一个固执，一个尊重都好，我尊重你人，尊重所有人，你听我讲一下，好吗？你听我讲一下。嗯，来，第一次来。我打电话给三立哥哥，在电话里面，他警告我啊，说知道我在酒后哪里哪里有女朋友啊，威胁我啊，用我的朋友啊威胁我啊。我说你现在要祸及家人是吗？你